I, Loki, Prince of Asgard, Odin's son, the rightful king of Jotunheim, god of mischief. Your savior is here! I assure you, brother, the sun will shine on us again. 作为漫威宇宙最受欢迎的反派，诡计之神洛基因为缺爱四处搞破坏。因为是弃婴的缘故，洛基比异父异母的亲兄弟索尔更要强，也导致他一错再错，手刃寇森激起民愤，再到为了神域对抗灭霸，走到尽头前，他成为了一名合格的儿子，一个靠谱的弟弟，一个真正意义的神。复联3开幕雷击之后，漫威便踏上了血虐、蹂躏、碾碎了巴拉巴拉，还原再碾碎的虐粉之路。终于在去世3周年后，洛基回来了。接下来，欢迎收看《重生之降维打击》。为了拿到无限宝石，复仇者各自穿越到了不同的时间线。其一的2012年纽约大战，因为坐电梯引发了血案，托尼被浩克一击干晕，宇宙魔方稳稳滑到洛基脚下。于是阿斯加德大聪明拿起了魔方溜溜了。伴随着天空一声巨响，洛基平稳着陆在了蒙古戈壁。见一众凡人包围而来，他激活了体内的中二血脉。我身负光荣的使命，言语不通，逼没装完。几个武装到头的追捕者跨过传送门赶到现场，为首的 B15以破坏神圣时间线的罪名前来逮捕洛基。身为诡计之神，自然不会束手就擒啊。Now get out of my way. 被放慢16倍速度，洛基只能束手就擒。采集证物，善后现场，洛基被带到了零时区 TVA 基地。他试图逃跑，但每次都会被扭曲器强行拉回来。脖子上的项圈让他无计可施。作为一个神，他不会给任何人面子。想抓住我，起码也得给点面子呀。Absolutely not. This is fine Asgardian leather. 当他连裤衩都不剩的时候，才后悔莫及。Please sign to verify this is everything you've ever said. What? Sign this too. Oh, this is absurd. And this. 签完手续，洛基被迫验证了自己是否为有机体。What if I was a robot and I didn't know it? The machine would melt you from the inside out. 带着怨气，拿着票据，洛基才初步了解了 TVA 时间变异管理局这个机构。顾名思义，他们的存在是为了保护时间线的稳定。由3位时间守护者建立于一场多元宇宙战争之后，为了和平，守护者们重组多元宇宙时间线，让一切都按照重组的路径运行。这条路径被称之为神圣时间线。任何偏离或违背神圣时间线的人都会成为时间犯，轻者会被 TVA 纠正轨迹，重者则遭受审判。洛基便是重者，洛基对此嗤之以鼻，笑死了，根本没听懂啊！旁边的时间犯因为没拿到票据被应声抹除，惊得洛基连忙掏出了票据。当然 TVA 也不是能操盘一切，近1周以来发生6起袭击，死者皆为 TVA 成员。莫比乌斯已经调查许久都没有结果，只知道行凶者是同一个人，而且重置设备被对方偷走了。在一位幸存的法国小女孩口中得知，凶手是浮雕上的恶魔。莫比乌斯并无惊讶，从女孩手中得到一件口香糖物证后，就准备善后现场。手下送来了一份档案，正是刚刚被捕的洛基。法庭上，洛基被问到是否认罪，他认为一个神是不会认罪的，同时把责任推卸给了复仇者。他们为了拿到无限宝石去扰乱时间线，这才是该被问罪的对象。而法官却说，复仇者的行为是安排好的，你利用宇宙魔方逃走了，才违背了神圣时间线。洛基反问道，凭什么你们说我有罪我就有罪啊？我要和时间守护者来一场神明间的谈话。被法官拒绝后，他决定动粗了。 What's going on? Damn it, why would it work? TVA 里是无法动用任何能力的，法官也不想耗下去了，直接安排人采取重置措施。正当洛基不知所措时，旁听席的莫比乌斯站了起来。法官明白他的意思，如果这家伙没办法处理那件事儿，所有责任都由你莫比乌斯承担。达成协议后，莫比乌斯接管了洛基。即便是阿斯加德小少爷，
都被零时区的恢宏惊掉了下巴。这地方简直就是我的梦魇。莫比乌斯，我们有专业部门解决梦魇。这里的时间流动和其他地方不同， TVA 的时间概念很特殊，阿斯加德在他面前都如同蝼蚁，逃也逃不掉，打也打不到。洛基只能坐下来听他 talk。莫比乌斯见过太多危险人物，和那些人比起来，洛基不过是只小猫咪。统治地球又或者阿斯加德乃是9界到宇宙，无非是想让所有人都对自己马首是瞻，就好一个字儿，征服。莫比乌斯质问他这么做的意义，洛基却说是想让所有人活得更轻松。好吧，眼见为实，莫比乌斯播放了一些画面。纽约之战败得够彻底，被复仇者打得土崩瓦解，弱小的人类只能逃窜，这就是你所说的更轻松吗？也许你更喜欢的是那种碾压蚂蚁的快感吧。身为诡计之神，却没有完美的耍过一次把戏。接着，莫比乌斯播放了一段装逼失败录像，世界上第一个成功劫机的犯人库珀，正是洛基本基。他利用炸弹要挟了1袋钞票，临近成功前被海姆达尔传送回了神域。而这场劫案也成了未解之谜，人们又怎么会想到著名的悬案是因为洛基跟哥哥打赌输了？小时候的事情洛基没眼看了，他反问莫比乌斯，那 TVA 怎么没阻止我呀？然而 TVA 就没把这件事当成一回事，气得他拍案而起，又被强行拉了回来。莫比乌斯的目标很简单，就是想弄明白是什么让洛基变成了这样。一切的流动都在 TVA 的掌控之中，有些事情是注定的。莫比乌斯放出了洛基的未来，倘若他当初没有逃走，就会被押送到阿斯加德进行审判，然后让母亲失望，直到黑暗精灵入侵。洛基想要报复哥哥，便给敌人指了个方向，阴差阳错让母亲丢了性命。他质问洛基，你就这么喜欢伤害别人吗？洛基不相信这是未来的事情，也不承认自己害死了母亲，甚至觉得是 TVA 绑架了母亲。洛基开始破防，将情绪转化为暴力。莫比乌斯告诉他，你不是生而为王，而是一个只能带来灾难和死亡的祸患，但现在你看到了未来，还有机会做出改变。虽然这么做无法阻止注定发生的事儿，可起码能让你做一个最好的自己，正如打败你的复仇者一样。莫比乌斯拉起了他，比奥武走进来有事告知，他们都没有注意洛基悄摸地把什么东西塞进了兜里。他告诉莫比乌斯，刚刚又有一支小队被干掉了，现在需要你去到现场调查。他回到办公室，想让洛基明天找自己一趟，却发现房间空无一人，兜里的扭曲器也不知道什么时候被偷走了。此时洛基已经逃到了其他地方，他盯上了负责回收证物的凯西，威胁他交出宇宙魔方，否则会把他像鱼一样切开。 What's a fish? How do you not know what a fish is? Death, Casey. Violent, painful death. 凯西只能顺从啊，他拉开抽屉，里面的东西让洛基一辈子都忘不了，一抽屉的无限宝石。这玩意儿你们他喵的拿来当镇纸吗？漫威前10年到底拍了个什么？洛基整个人都麻了，自己在这个宇宙中到底算个啥呀？这时必要武杀到，洛基只能激活扭曲器离开现场，一棍子摧毁了所有宝物。他回到了之前的屋子，好奇自己的未来到底怎样。真的是我害死了你吗，母亲？他看到父亲灰飞烟灭，看到自己和哥哥并肩作战，他再也不是那个不靠谱的弟弟，渴望得到的爱都得到了，直到自己被灭霸捏住脖子，为了阿斯加德而战死，自己的一生就这么结束了吗？可真是光荣的使命啊！他一边自嘲一边大笑。必要武出现在身后，洛基毫不犹豫展开攻击，抓准时机将项圈解下，戴到了必要武的脖子上。你在嚣张？你在嚣张？今天我要让你感受一下上千延迟的感觉。然后他坐到了一旁，宇宙魔方一丢，已经没有任何意义了。他告诉莫比乌斯，我根本就不喜欢伤害别人，这一切都是为了掩盖自己内心的脆弱。他拿起了魔方，其实早就想用这个逃走了，可 TVA 力根本无法使用，无限宝石都被当成废品存放。你们的确很强大。洛基深知自己无法回到自己的时间线，也清楚莫比乌斯费口舌是想得到帮助，有什么就直说吧。我们一直在追捕一名时间犯，他杀了我们很多人。The variant we're hunting is you. 此时那名时间犯再次出手了，追捕者跟到了1858年，初步推测对方得到了某种类似时光机的东西。不远处一个人影松开了手中的油灯，一瞬间烈火燎原，全军覆没。他拿走了重置装备，
准备进行下一步袭击。洛基开播第1季就遭到了不少差评的，因为 talk 太多，野心太大，没有逻辑，漫威自己打自己脸等等。如果只看第1集就做出评价的话，的确为时过早。这一集中，漫威宇宙的世界观突然放大了无数倍，让人一时难以接受是正常的。运筹帷幄10多年的核心无限宝石到这里成了镇值，还是批发的就离谱啊！阿灭看了会流泪，复联见了会沉默呀。虽说差评很多，可手机评分依然超越9分，至少5分是奔着抖森来的。有必要聊一聊 TVA 这个机构。剧中有个简短科普，他们的职责是保证神圣时间线的流向，说白了就是多元宇宙的片警，维护时间线治安。这里的所有员工都是专门培养和克隆出来的，生下来就在 TVA 打工到死，真铁饭碗呐！虽说是管理着多元宇宙，但并不代表 TVA 就能只手遮天，依然有很多他们触及不到的地方。既然提到了时间守护者，相应的也就有着时间扭曲者，前者保护时间线，后者摧毁时间线，而他们在短时间内是冒充过守护者的。也许后续的剧情会往这个方向发展也说不定啊。牵扯到扭曲者的相关人物就有猩红女巫和奈克瑟斯人，可能大概率会在奇异博士2里出现。片中有很多彩蛋和致敬。首先开头部分纽约大战的回忆画面里就马虎了一下，虽然明显是从复联4拿的素材，但你把托尼和屋里的人都抠了，那就太不道德了。紧接着洛基掉到戈壁的场景像极了钢铁侠1里的托尼。之后洛基被带到了灵石区，画面中正有一个被抓捕的斯克鲁人和一个高盛集团的富二代。高盛集团是美国规模最大的投资银行之一，很好奇这个富二代干了什么。暴力更衣室的洛基简直跟他哥一模一样，拽不过就认怂啊。Hang on just a minute. 在莫比乌斯调查袭击案件时，小女孩指向了旁边的浮雕，是不是墨菲斯托不能提啊？没准是快银呢。其实都不是，女孩提到的这个恶魔就是另一个洛基。有趣的是，档案上洛基的性别是刘姓人。在感叹灵石区的恢宏时，他们提到了梦魇，作为博士的老对头，又是一个小铺垫。洛基被强行剧透，看到那段不堪回首的往事，就是知名的305号航班劫机案。现在看来案子破了，劫匪就是洛基啊！戏耍标舞后，他身后有张挂画，上面写着奈克瑟斯，在旺达幻视中出现过的奈克瑟斯。奈克瑟斯人可以通过影响概率而去影响未来，从而也就改变了时间线的流动。奈克瑟斯人就不受 TVA 控制，但却一直被监视， TVA 也一直想要修复他们，最后便是另一个洛基。因为在开播前就说过会出现女洛基，不出意外就是他了。本剧中的男二莫比乌斯，根据手下人对他的称谓，目前应该是升职后的阶段，而他为什么升了职，又和神奇四侠有关了。以上可能是过度解读的内容，有可能是瞎扯，一看一乐就完事儿了。我是瓜皮儿，下期见。